我现在人在泰国曼谷机场，现在回台湾了。然后想说趁这个时间呢，来跟大家分享今天早上去看那个泰国曼谷的房地产的两个物件嘛。然后想说来跟我老公讨论一下，可以跟你们分享我们的想法。我们先说这两个物件都是在还没有完成的地铁线附近。第一间呢非常非常近，它会在未来地铁的门口大概走路42秒就到了，然后也就是1分钟以内。然后另一个呢是要大概5分钟吧，差不多。这两个有一个蛮大不同，第一个它是纯住宅，然后它的附近是有一些大学区，所以呢未来可能就可以出租给大学生。然后第二个呢，它算是商办，也就是它的1楼到3楼是商场，然后3楼到5楼是他们所谓的这个写字楼，写字楼就是办公室这样子。他们房子规划也不太一样，第一个就是平面式的小套房，然后第二个呢算是对有夹层的，然后它也有两房的。你觉得这两个物件可以投资吗？因为它捷运都还在盖，所以势必会有一些增值空间，但是他们的物件的量级都太大了，所以我觉得会有供过于求的这个风险。我老公的意思就是说，因为这两个物件呢，它都是非常非常多户，第一件有1600多户，然后第二件也是1000多这样。没有，第二间是他原本就是用酒店式公寓的方式去管理，所以那整栋几乎未来都会出租。因为如果我们未来不论是做日租或月租，可能也有很多像我们这样子的人在做这样子的事情。我老公会觉得说会不会有那种供过于求的风险。第一间因为价格还蛮低的，所以如果说我们等它增值空间，然后可以承受在那边等它脱手的这个时间的话，因为这两间好像都是在2022会完工。没有，第一间在明年就完工，2021。哦，对，现在已经2020了。然后第二间是2022的第三季。对，捷运都是在2022的第三季左右。对，捷运就是会差不多时间完成，所以等于是还有一段时间搁置在那边，就是资金的部分搁置在那边。所以如果你想要立刻有现金流是没有办法的。但是因为它这个物件非常的便宜。像是我们看的第一件物件，它最便宜的规格才280左右，这还是开价，所以价格还可以谈一点空间。然后他们这边很特别的是，泰国只要付30%的头期款，因为一般来说台湾的预售屋是它盖到哪你要付到哪嘛，然后泰国它不用，它是你付了30%之后，整个工程完毕之后，你再付剩下的70%。话也不是这样讲，盖到好付到哪。到你交屋的时候，你还是要付到20%或30%，然后剩下是你贷款嘛。而泰国是你签约的时候，你就要把那30%付完，等于说你原本是可以在他盖这段时间是分期的，变成是你盖的这段时间，你签约就要把可以原本应该分期的这些都要付完了。对对对，没错。这其实不是比较好，就是看你怎么想。我觉得，就有些人会觉得说他可以分期付款分摊这个压力，然后有些人会觉得说，那如果我2年后才要需要准备这笔钱，那我中间可以赶快努力的去赚钱。觉得不是这样子。因为你买预售屋，你本来就是在交屋之前你要付完你头期款，可能是20%或30%嘛。对啊。那你现在等于是你买泰国，你就是在他签约的时候就要把头期款付给他啦。没有，应该是说我觉得泰国。那你交屋之后，你本来就是要付完款啊，只是说你可能是用银行贷款，在台湾你可能是用贷款。对对对对对。那国外就是。国外可能大部分国家目前就是你交屋的时候都是要完款的嘛，都是要付现的，你不可能在当地贷款。对，只是差别是台湾可能是贷款来的这笔钱，在国外你可能是跟台湾的银行贷款之后去买国外的房子，或你自己手上的这些资金去买这个房子。对，所以我觉得国内的房地产投资跟海外房地产投资最大的差别就是你资金准备的那个量体差很多。因为在台湾买房地产，你即使贷款80%，你准备20%的头期款就好了。然后，可是国外的基本上你要准备100%的资金，只是说在付给他们钱的时间点会不一样，但是你需要准备的总资金是差很多的。比如说，如果你买1000万的房子，你投资海外你就要准备1000万，可是你在国内你可以准备200万，然后剩下用套利的方式。可是海外就没办法。比如说，他如果国内有房子的话，他就会用国内去增贷，然后或是说用一些，应该不会有人去信贷吧？就在北河买国内的房子，买国外的，信贷买国外。
应该比较少人这样做，除非那个信贷的条件很好，对，要不然就是也是不划算。所以一般是说有一些闲置资金的人，他们就是会去放在海外的房地产，对。然后因为我们刚刚有提嘛，如果你是买预售屋的话，你就是没有现金流，所以变成是掉一笔钱压在那里，所以也不要让自己压力太大。所以刚才说是闲钱，如果你用贷款的方式，等于是你这段时间没有任何的现金流进来，可是你要一直去缴那个贷款，所以那也是一个压力的来源。好，那最后快 ending 之前要问你说，你觉得这两间我们会投资吗？我觉得因为它捷运还是有增值空间啦，我觉得可以仔细评估一下。但是因为我们之后还要去看其他国家的嘛，所以可以比较看看。因为还要考虑到之后脱手的难易度，你要不要跟他们讲一下？昨天业友讲哦，就是昨天跟业友吃饭的时候，然后业友有说泰国的房子不好脱手，因为他们新成屋太多了。那新成屋跟二手屋的价格其实差不多，所以他们大部分都喜欢买新成屋。对，所以你的房子变成二手，就可能没那么快可以卖得掉。对，所以我觉得如果是这种状况的话，现金流就也很重要。因为如果你只是把它当成增值的工具，你就一直却觉得说想要去转红单啊，或是想要赶快把它脱手。但是如果你可以一边收租金一边等增值的话，反而压力不会那么大。然后其实这个问题我今天有问那个代销公司，然后他们也承认这件事情，就是说现在二手市场的确没有那么的热，没有起来。对，就像我老公刚讲的，就是你买二手屋跟买全新的是一样的价钱，像这样大家都想要买新的、啊、所以这也是一个要评估的风险。我刚刚好像打嗝，要帮我剪掉。好，还有什么要补充吗？祝大家2020都可以买到喜欢的房子。好，那我们这一次呢，就是来泰国玩，然后小小的跨年，然后加看了一下泰国的房地产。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说，我2020年想要去考察一些东南亚房地产的状况，考察的时候也会拍照给大家看。那就希望大家喜欢这样子的影片。那如果你喜欢这影片，欢迎帮我按赞、分享、订阅。那我们下个影片见喽，拜拜。